看到你以前好朕，也就放心了。谢谢你，这些年为了朕，为了大辽，做了那么多的事情。你放心，我和孩子都没事的。现如今南军南逃，幽州无虞，朕真的希望韩德让可以下定决心跟你我一块回京。 若是他思前想后，还是想要留在幽州吗？若韩德让执意要留在幽州的话，那便让他留在幽州吧。明夜，大辽需要韩德让，你不知道。 他带我在幽州走访了很多地方，了解了在上京了解不到的事情。大辽久经内乱，而穆宗在位时又荒政多年，自打你登基之后，一直努力在推行新政，才稍有改善。对我们而言，始终碍于宗亲，不敢有大的动作。但韩德让可以帮你出手，去做此事。他不该留在幽州。 上京需要的，那你的意思是，让朕下旨，让韩德让跟我们回京是吗？军令不可违，主上旨意在此，他就得回京。但是朕曾经发过誓了，从今往后不会再逼韩德让。 做他不想做的事情。韩德让一日不回上京，改革的阻力一日无法消除。大辽需要韩德让，主上，你也需要他。主上，大辽需要韩德让，你也需要他。 与你踏上这一路，早已就是我的宿命，且不是家族重任，更是因为你我的情谊。你是我最值得信赖的人，德让，朕到底还是不是那个值得你？ 是死追随的郡主，娘娘，相公回府和我提起了回京之事。韩大人适时与你商量，说明你们夫妻感情甚笃。既然他已经向你提出，想必已经是决定要回去了。不，他没有，我看得出来，他做这个抉择很难。 此事本就不是他能抉择的，韩大人守幽州有功，该论功行赏，回上京另有重用。这是主上的旨意吗？是朕的意思。主上想必也会同意。如果相公他愿意回京，那么当年他就不会来到幽州。此一时，彼一时也。可流言并没有消失，也许他对于娘娘来说不再是伤害。 可对于德让来说，他是男人，他是臣子，他经不起啊！韩夫人，你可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我与相公相守十余载，平淡知足，往后的日子只求平平安安。娘娘，你也是女人，定是明白我的，请娘娘成全。
韩德让是胸有丘壑的大丈夫，不只是为了蝇营狗苟而活，更在于建功业于当时，留芳名于百世。韩德让有这样的能耐，也有这样的本事，为国为民为他自己，他不会也不应该因为这些流言蜚语而放弃这个机会。上京才是他该去的地方。皇后娘娘，您说这番话，在江山社稷面前，儿女情长实在是太小，难道你想用你的爱就这么永远把他困于小小的幽州吗？朕乏了，送韩夫人回去。韩夫人，请回吧。娘娘说的对，或许我不够懂她，但是没有人比我更爱她。臣妾告退。